如果想在香港玩 glamping 其实都有很多选择的，好像今天我就来到贝澳的这个露营车车场，由东涌坐巴士去到贝澳老围村，落车行一阵就会找到这个露营车车场的啦。位置一点都不难找，两万平方尺的场地有六部露营车，这款是英式的露营车来的，你看看是不是很 vintage 啊？咪睇佢车仔细细，但系五脏俱全噶，已经有客厅、睡房嘅间隔，睡房入边仲有独立嘅洗手间同埋浴室。车身早前亦都翻新咗，冷气充足，又有足够嘅充电位。而呢款车身最多可以容纳到五个人，客厅嘅 sofa 可以拉开做 sofa 床。饮食方面，从入边提供 gas 炉、厨具同埋 BBQ 炉租用，亦都提供待订烧烤餐嘅服务，唔愁冇嘢食啊！至于场地的草地空间不算大，不过园入面有羊圈，可以近距离同羊咩咩玩。同时个场亦都好近贝澳沙滩，大概行五分钟到就可以玩水噶啦。一于等疫情完咗之后，再同班 friend 玩足两日一夜啦。